你是这洪荒宇宙诞生以来所有修真者都想得到的玄阴圣体，王嘉诚寿元将近，只要你过了21岁，你体内的玄阴真血就会成熟，他便可以将其炼化，只有昆仑道法传承者才能封印住你的身体，他们的胳膊上有昆仑派特有的莲花印记。这我的手臂怎么会有刀啊？您从小就教我熟背昆仑道经，难道您早就知道我迟早会成为修真者吗？在那边。别说话，外面有人在追杀我，你要帮我。让你的心上人带楚楚过来，不然我就让你爹病得更加厉害。喂，彩薇姐，告诉你好消息，我小斌，小斌，我和我爸被王嘉诚抓了。被王嘉诚抓了？他让你把王楚楚带来，还要带来楚楚。彩薇姐，彩薇姐，彩薇姐，他这么快就找到了？我们得赶快想个计划。我还是回去吧，我不想再连累你们了。楚楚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既然已经卷进来了，就算溜走了也脱不了干系，而且他得到你的圣体就会练成大魔王，到时候可得不偿失啊。我们一定要先想个办法。哎，玉儿，你能不能变个假的楚楚给他送去啊？凭我的法术很容易被识破的。看来只能单刀赴会了。玉儿，你暗中保护我的安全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我也去。你留下来保护楚楚。好。小斌，小斌，放心吧，我救了他们俩，马上就回来。走了。公子。哎，楚楚姑娘，哎，没事，有我呢。薇姐，你没事吧？小斌，对不起。他没把你怎么样吧？哦，你就是那个禽兽养父啊。这位道友，初次见面，怎么称呼啊？我怎么称呼跟你有关系吗？你以为你查户口啊？敢问道友是什么修为啊？若是修为不高，这玄阴圣体对实力的提升并不会太过明显。我什么修为？我钻石五，怕了吧？而且我告诉你，王楚楚我根本就没带来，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傻呀？我就知道他不会来，我根本没打算让他来。我已经读取了他的记忆，在你们赶来的同时，我已经派人去找楚楚。我今天不仅要拿到玄阴圣体，还要取你的命。小斌，他的目标是你，快走！太迟了。Yeah!
用真拳，老疯子！哼！既然你这么爱打，本尊就陪你玩。好，放陪拳。公子，你这是去送命啊！你们快跑，我顶住他！叶伯伯，我不会丢下你的。公子，他为了增大他自己的功力，已经强行打通了自己的天脉。但是凡人不能坚持太久的，不死也会瘫痪的。只有你们能逃，保护你们要保护的人，我女儿就不会有事。快跑，叶伯伯。公子。你这小兔崽子，我培养活你十多年，你像个男人行不行？快走！不怕，我有我呢。我怎么感觉你比我还要害怕呀？不怕，我就是有点抖。别过来！啊！救命啊！流血了！啊！小心！啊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快走！进来，快跟我走！他们好像害怕这个光圈。这什么呀？到底是？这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他们要干什么呀？他们好像要撞开这个光圈。对不起啊！小强，对不起啊！小强，小强，你镇定一点！你们的目标是我，不要伤害他，要抓我！天雷术，是。小兵，大哥，救命！怎么样，叔叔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雨儿，滚开！我害怕了。滚开！
楚楚，小斌，我还以为你出事了呢。我没事儿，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这个玉佩是我妈送给我。什么事啊？公子，月儿有一件事情没来得及告诉你。什么事儿啊？月儿知道你跟楚楚姑娘的感情，但是你们不能在一起。不能在一起？ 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是昆仑族玄阴圣体的守护者，也是玄阴圣体唯一可以信任的人。但是有一条戒律，就是你们不能相恋，否则玄阴圣体会遭到破坏的。楚楚。 咱们现在已经违反了族中的禁忌戒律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嗯，我真的想好了，我已经不管什么戒律了，我只要和你在一起。我李小斌发誓，就算跟整个仙界作对，也永远要守护在你王楚楚身边。 这样就可以逃离仙界了吗？李小斌，你身为昆仑族的继承者，违背戒律，以身试法，竟然和玄阴圣体的宿主王楚楚相恋。你凭什么不让我们在一起？你要知道，如果你们结合，玄阴圣体就会被破坏，我族便要承受仙界怒火。玄阴圣体是整个仙界的希望，你不要。 再愚蠢下去了！我不要什么玄阴圣体，我只想和他在一起。愚蠢！我现在就奉长老会之命，夺去你的肉体，你的真灵将会被放逐至凡间，转世重生。你好好的给我反省，彻彻底底的忘记这段感情。不要，小林。 楚楚，楚楚，你个老混蛋，你个老东西，为什么要拆散我们？竟敢以下犯上，你也下去给我反省反省。不过，你的惩罚可没那么轻松。 竟然这么虐啊！公子，你知道月儿告诉你这些，目的是什么吗？目的是为了让我们知道我们的不幸。不，月儿是要提醒公子，千万不能重蹈覆辙。那为什么前世是我们，这一世又是我们呢？这些昆仑族的什么老，难道就不能放过我们吗？因为昆仑族的长老们通过阴阳三生道诀，窥探到了玄阴圣体的未来。 发现只有公子可以唤醒圣体，否则会在仙界直接灭杀您的。所以这个任务还是要公子来执行。可是以我现在的实力，根本就没办法和他们抗衡。公子，现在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尽快的封印玄阴圣体，否则那个恶人一旦修炼到金丹期，我们在座之人没有一个人可以逃出他的魔爪。况且现在楚楚姑娘跟我们在一起，相信她不会对采薇姑娘做些什么的。 别怕，楚楚，他说的没错，有道理。对，大哥，楚楚，干嘛呀？我已经给你们添了很多麻烦了，我想，我还是离开吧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们能力不够，不能保护你啊？不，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能出手相救。 我已经很感激了，只是那个坏人的能力已经远远超过了你们，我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反而会给你们增添负担。哎呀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男人生来就是为了战斗的，对吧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我大哥说的对。不过对不起啊，刚才哥们怂了。而且咱们现在最大的问题不是敌人太强大，
而是咱们现在根本就没有解决办法。月儿，你有什么办法可以阻止王嘉诚得到圣体吗？有。快说呀！是有一种方法可以封住玄阴圣体，但是玄阴圣体要等1000年才能被解封。1000年？如果能阻止王嘉诚，等1000年我也愿意。什么办法？你就说吧。要用肥姨的血来封印玄阴圣体。肥姨又是什么东西啊？肥姨是把守仙界入口的巨蛇。哎呀，巨蛇？那我们上哪儿去找这么一条巨蛇？我应该知道在哪里，我早就感应到那里有灵气聚集，若感知属实的话，肥姨应该就在那里把守。可是对付肥姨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。嗨，不就是打一架吗？这事我在行。终于找到你了，你醒醒啊，爸！你爸没事，他还没死。可是他怎么，爸？他逼出了自己全部的法力，换另一个人早就死了。是我续了他的命。你别虚情假意，你就是想折磨我们，你就是想要王楚楚。为什么要伤害无辜的人？我不会伤害你们，我只是一个虔诚的修仙者。我知道这些你很难接受，很抱歉。不用你道歉。我希望你先听听我的故事。1000年前，我只是个给药铺采药的小药童。
芊芊，辛苦你了。主人，都600年了，玄阴圣体还未降生，我们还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玄阴圣体，我是志在必得。虽然我的修为精进不少，但奈何人间的灵气越来越少，如今一直突破不了开光境界。主人，你不用担心，残卷中记载，只要有了炼化成熟的玄阴真血，我们就能一起达到金丹期的境界。我搜寻上千年，为的只是能得到玄阴圣体。我只想实现我的愿望啊。那也是一条人命啊，你根本就是杀人凶手。哦，不不不不，你误会了。玄阴圣体的仙力非比寻常，我需要的仅仅是几滴血液，根本不会夺取王楚楚的性命的。养育他这十几年来，我也是真的疼我女儿啊，反倒是某些自称是仙界下凡的人，居心叵测，挑拨离间，一直利用你的朋友们。也许真正想害死王楚楚的人就是他们。我想让你的心上人过来，我们好好谈谈。谈谈？肯定不会是谈谈那么简单吧？还真是个痴情的傻丫头，什么事都蒙在鼓里。好，我今天就让你看看真相。大哥，大哥，采薇姐怎么办啊？不管她，反正死不了。不好吧？她一直对你一片……我答应你。红橙黄绿蓝，刚翻过了几座山。唱串了这。嗯，啊，好，人类，别错了，错了，我不喝了，我错了，我素质问题啊，我挑我素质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我错了，练，哦，公子到了。王楚楚，到了，走了。哎，这是哪儿啊？玉儿，你听下位。公子，玉儿只能感应到洞天福地就在不远处。啊，也罢，不知道王嘉诚会不会追来，那咱们先走吧。嗯。月儿，我现在是什么实力啊？嗯，公子现在已经达到筑基终极境界，可以释放小型法术。哎，这筑基终极境界厉害吧？走开！哎，有什么事儿？问问，什么算小型法术？我那天在老宅释放的算小型法术吗？嗯，公子，那个已经超过了你的境界，你的修为还未满，可能会造成雷电反噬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能使用。那为什么我没感觉到啊？难道是那个老宅还有光环加成啊？应该是的。哎，不行，我要学习大型法术，我现在就打坐。公子不可操之过急。不是，我现在太弱了，以我的实力，我根本就打不过王嘉诚。哎，大哥，哎，行了，
你要打坐也不能在这儿打坐呀，你看这地形太空旷了，容易暴露目标，太危险了。我觉得咱们应该先找个旅馆，大家都累了先歇一脚。我导航一下啊，看看附近有没有。哎，哎嘿嘿，怎么样？瞧不瞧？旁边就有一个宾馆。你说的是海天大宾馆吧？嗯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看见的。哎，海天大宾馆，到了到了到了。哎，大哥，你看看。我怎么觉得这里好阴森呢？是有点阴了吧唧的哈。嗯，现在能有个地方住就不错了。要住房吗？谁？对，住房。住宿的话，200一间，要几间啊？要2间。大哥，哎，咱们现在的处境很危险，不能分开住，咱们得随时保护两个女孩。啊，对呀，那要1间吧。1间好了，啊，1间？哎，你们4个人住1间啊？哎，500押金。喝水吗？我不喝。那你一定饿了。我没事，你照顾好自己就行了。哎，那个，美女没事啊。我大哥呢，他和你们女孩一样，每个月都有那么几天不舒服。哎，没事没事，你好好休息休息啊，休息休息啊。哎，大哥，你看，我爸困得都不行了，你能不能去别地儿打坐去，让我睡会儿？你怎么除了吃就知道睡啊？是，除了吃就知道睡，有的时候还想撩妹呢。我现在困得是真的不行了，你就让我睡会儿吧。那好，但是千万别打呼噜，要不然眉毛给你烧光了。我控制住，不打不打。哎，呀，谢谢大哥。哎呦！楚楚啊，那个这床太大了，我好寂寞呀，你能不能过来，咱们一起翻滚好不好？翻滚，翻滚，我翻，哎，又来，又这招是吧？我
我错了，错错了，月姐，月姐，月姐，哎，月姐，我错了，不贫了，不贫了，月姐，哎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！念三千，是主人。华怀歧途，穿衣服。那两男两女里有玄阴圣体，你们听好，务必抓住玄阴圣体。此事一过，大功告成。是。你在干嘛？我发朋友圈呢，吹牛呢。哎，你们仙界有朋友圈吗？没有。不过我们有仙界镜。什么玩意儿？仙界镜是什么玩意儿？就是有一面可以跟自己朋友面对面聊天的镜子。那不跟手机一样一样的吗？谁呀？这么晚了，谁呀？睡觉了？别喊。你是谁啊？公子小心！他的真身是乌龟，蛮力是无法对他造成伤害的。大哥，公子，小兵，公子，你别过来，别过来，别过来！呀呀！太厉害了！看，雷雷电术上！这招管用，继续！砍离雷电术！离雷电术，我好像没有灵力了。用电线，好办法，强子拿电线。公子，我来。月儿，华环。连这四个小毛孩都搞不定，看我的，让我来！快拿我的刀！好。念三千，公子，我快坚持不住了，快去拿电线，这妖刃的刀能融化真灵。快呀！华怀，月儿，电锯手，
我有办法救你。月儿，公子，不必了。月儿的真灵已经在挥散了，月儿现在得马上回到公子的身体里，可能是十年，也可能是千年。请公子一定要等月儿苏醒。月儿，谢谢你照顾我。月儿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你回到我的身边。月儿，月儿好羡慕，公子能够陪伴你，守护你，月儿真的好开心。现在月儿将最后一点给力。月儿，月儿，月儿，都怪我，小斌，我对不起你。我才知道这条路途有这么危险，我不希望看到你们因为我而受伤，更不希望看到你们因为我而失去生命。你们快走吧，我不用你们管。楚楚，我答应过要保护你一辈子，没有我李小斌完不成的任务，鱼儿的死和你无关。那个想要杀害你的人，我会让他加倍奉还。大哥，我们怎么办？去找洞天福地。怎么回事？不对啊，大哥，刚才明明在房间，怎么现在到这儿了？难道有人在做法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刚刚都被假象给蒙骗了？很有可能，咱们压根就没去过那个宾馆。不可能啊！我还在床上打滚，你还在地上打坐来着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咱们先离开这里，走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这条路咱们走了好几回了，还是这片空地啊？是啊，我们都在这片空地转了好几回了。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咱们不会是鬼带路了吧？啊？什么是鬼带路啊？就是鬼一直带着咱们走，一条路永远走不出去。看来你还真说对了，咱们好像真的被别人控制了。啊？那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，大哥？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
想个办法。也不知道咱们什么时候才能走出这个怪圈。爸爸，小斌，对不起。爸爸要离开一段时间。爸爸，不要走！哎呀，小斌，爸爸有很重要的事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骗人！你不会回来，你想抛弃我，我恨你，就是因为你骗了我。你知道我这些年有多孤独吗？所有人都以为我是孤儿。如果你走了，我再也不认你这个爹。小斌，就算你不认我了，我也会离开的。爸爸，儿子，妈妈，妈，妈妈，妈妈，老婆，妈，老婆，小斌，以后就让他陪着你。爸爸，老婆，妈，妈，老婆，你醒醒！我一定要找到害死你的人，为你报仇。爸，小斌，你母亲的死不。也有一条，左丞，应该就能打开与现实连接的法门。这个噩梦，我一定要打醒他。生死只是一道墙，墙里墙外，并无差别。对不起，我误会你了，小斌。好了，先想办法把他们唤醒。楚楚，醒醒啊，楚楚！楚楚，他们为什么醒不过来？很可能坠入噩梦太深，回不来了。楚楚，这怎么？哎，你是？我是李小斌的父亲。哎，叔叔好，叔叔好，哎，叔叔好啊！哎，奇怪，照理说，你破了梦境，就是杀了
幻化成梦境的妖，他究竟怎么了？那我要怎么才能救他？我估计他在噩梦里沉沦太深，去了忘我境界，只要用血开启剑身就能进入他的梦里。可是这么做太危险了，你如果不能把他叫回来，你自己也永远出不来了。就算真的会这样，是叔叔吗？叔叔，叔叔，你就是华怀所说故事里的应武妖吧？原来你会筑梦，是从盗墓空间里学来的吧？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呀，叔叔，你醒醒啊！你醒啊，叔叔！叔叔，你醒醒啊！我是楚楚。哼，他出不去的。你谁？刚跟我对付完，这么快就不认识我了？企图，你快从楚楚的身体里出去！他五岁以前的记忆已经被一股力量给控制住了，而我正好吸取了这力量来控制他。看来这段记忆很痛苦，所以他一直走不出来。楚楚，你五岁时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你的爸爸妈妈？我的爸爸妈妈
已经被害了。哼，怎么样，破不了了吧？这有什么破不了的？我现在就砍开你的脑袋！来啊，杀了我！你杀了我，他就会死的。现在我就是他，他就是我。怎么样，舍不得了？能唤醒你的话，我也愿意。喂，你控制他算什么本事？有本事来控制我啊！有何不可？感觉如何？我现在在你体内呢。这上身速度比游戏还快，你正好帮我看看，我的身体里都有些什么。你的脑子里一片混乱，而且充满了龌龊的思想。那就好，楚楚，来世我们还做一对恋人。大哥，小斌，儿子，小斌，我不让你睡，你不许睡，小斌，小斌，儿子，你起来，别摇了，再摇就被你摇死了。你们就算相爱，也不会有结果的。为什么？就算你们自己放弃了使命，仙界昆仑族的长老们还是会来破坏你们的生活，而且就算你们相爱也无法结合，因为你们一旦结合，两个人就都会死去。大哥，你们的爱情也太惨了。玄阴圣体一千年之后又会重生，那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将玄阴圣体送至仙界昆仑族中，解除玄阴圣体的封印。看，这不是还有其他办法吗？爸，你还没有告诉我你为什么会来洞天福地呢？小斌，这些年我在各地游历，希望能找到当初杀害你妈妈的凶手。我最近回凡界昆仑山，有高人告诉我答案就在仙界，所以我就找到了他。可是过了今天晚上我就21岁了。真的还来得及吗？放心，仙界这么高级的东西我老爸都找来了，没理由找不到非遗。快走吧，等封印了玄阴圣体还得解救叶老板呢。我们走。想不想见到你心上人？他们在哪儿？小兵会不会有危险？他们在洞天福地，非遗把守了洞天福地入口3000年，你的心上人会不会安全，我可说不准。去找他们，看到王楚楚
就找机会把他的血抹在刀锋上。事成之后，我敢保证，你就可以和那个小子情定终身了。干嘛呀你？李叔，这仙界令应该值不少钱的吧？仙界令是无价之宝。那个仙界令到底是什么呀？上古仙界崩坏成无数碎片空间之后，我们这个世界一直到东晋时期，碎片空间都非常活跃，一直都有和碎片空间有关的历史记载。晋太元中，武陵人捕鱼为业，缘溪行，望路之远近，忽逢桃花林，夹岸数百步。聪明。不过到了最近一千年，这些与仙界的入口逐渐消失，越来越难觅踪迹，而仙界令就是可以探测到仙界入口的神剑。李叔，等您不忙的时候，能不能教我几招？我很有天赋的。走。谁？采薇姐，采薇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王嘉诚知道了你们的动向，就把我抓了过来，想拿我当人质。我趁他不注意，偷跑了出来。不过我不知道出口，走了好久，还好遇到了你们。哎呦喂，采薇姐，你真的是福大命大呀！你都不知道这有多凶险。是啊。不过出来就好，出来就好。采薇姐，你没受伤吧？叶伯伯怎么样了？我没事儿，王嘉诚没把我怎么样，我爸也脱离危险了，但是还在昏迷当中。毕达兄怎么了？叶伯伯为了救我，受了重伤。他是？他是我爸爸。我是小斌的父亲。你不认识我，但我认识你。李伯伯好。仙界入口就在前面，我们走。轻点，没事。没事的。还真是啊！我的天！非遗生性凶残，憎恨一切靠近仙界的凡人，他的憎恨变成烈焰，能够吞噬一切。传说在古时，他曾经离开洞天福地，去凡间游玩，结果弄得天下大旱。天下大旱？这边还有。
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老爸，这怪兽还挺懂得享受的，还蒸桑拿。时辰不多了，我们必须赶在子。有纱布。你没事吧？我的灵气用尽了。
我和你拼了！出封印。好。哈哈哈！哎，你小子挺有本事，比我想象的来得快啊。不过时间正好。小兵，带楚楚走。好，想走？小兵，小兵，水星君，爸，爸，怎么会这样？初期竟然有这么大的威力，你究竟修炼的是什么魔道魔法？割力灭佛，爸，救命！啊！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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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回来，我不能没有你，爸。我杀了你！小兵，小兵，小兵，杀了你！不要，不要伤害他！你要的血，我已经给你拿到了。求求你，放过小兵。嗯。彩薇姐，你怎么能做这种事？我不想你误入歧途。误入歧途？难道你连善恶都分不清楚了吗？因为我喜欢你。你难道真的什么都不懂吗？你喜欢我，可是这些年我一直把你当做我的亲姐姐一样看待。你这个笨蛋，我照顾你十多年，你却把我当姐姐，可你才和他认识两天，你就跟他有感情了。彩薇姐，我理解你的感受，我知道你照顾我十几年，可是我前世已经守护他1000年了，而且我还要再守护他1000年，你的感受我都懂。这不公平！小兵，小兵，
为了这个女人，你连命都不要了。彩薇姐，如果把这个给她，咱们就前功尽弃了。你以为你不把她给我，你就能打败我吗？醒醒！彩薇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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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嘉诚！玄阴圣体都是我的，三界之外，凡天之中，远神诸佛，唯君独尊。邪神大人，请赐予我不死之身。邪神大人，请接受我的祭献。走，小兵，不要！小兵，我杀了你！小兵，不要过来！不要！不要，小兵，小兵！不要，小兵，不要！不要，小兵，小兵，小仙人，养伤归来了。归来？这里是我家，在人间或许我无法跟你对抗，但这里是天界，我能动用金丹期的修为。你一个区区开光期大圆满的蝼蚁，怎能容你造次？啊！
住手！住手！住住！小编，小编没用了，他的目标是我。你现在只有一个办法可以阻止，什么？就是杀了我。我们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。生亦是死，死亦是生。
什么意思？死是生的另一种形式，不要伤心了。他们的真灵已经到了仙界。叶老伯，还有江振强，我们还有可能见面。嗯，眼下你筑基还未修得圆满。的灵气，地找我。